所有无毛猫、德文猫的家长哈，这个果根素你们备上。现在秋冬季节了哈，如果你发现它打喷嚏了啊、流鼻涕了，马上给它吃上，然后再搭配一个瑞沃特。2天基本上就好了，你们不要等到它已经开始流鼻涕了你才着急啊，那个时候可能还买不了了，已经换过一个链接了，包括它体温升高了都是用这一组啊。这个瑞沃特你们自己截图去别的地方买，果根素它是液体的哈，他们不爱喝，就整一个滴管或者是针管哈，从这里边抽出来，然后直接从它的侧面嘴巴里滴入啊，它就吞下去了。7个月以上的小猫啊，每天喝2次，每次1毫升。7个月以下的小猫，每天喝2次，每次0.5毫升。它们好了之后哈，还要继续再喝上1个周，巩固一下，每天喝1次就行。